这天是月圆之夜，传说满月会影响人的磁场和神智，继而引发各种稀奇古怪的事情，这让消防员们都打起了十二分的精神。比如商场内，一位热爱抓娃娃的小姑娘居然钻进了娃娃机里，任凭围观大人们急得直跺脚，她都泰然自若。帅气的巴克打开了娃娃机，将女孩交给了年轻的母亲。接线员艾比接到了一宗报警电话，一个老太太非常惊慌地说，她看到门外站着一个看不清脸的男人，男人站在原地，正直勾勾地盯着自己。老太太被吓得瘫倒在地，接警后的消防员们和女警格兰特第一时间来到了老太太的家里，那个神秘男子早已离去，老太太被吓到差点心脏病发。月圆之夜不管发生什么牛鬼蛇神的事情都不足为奇，然而消防员黑姐却发现了异常，她同样在门外看到了人影。定睛一看，这个人影竟是身后正在做记录的同事阿奇。原来老太太当时看到的人影并不是在门外，而是来自于她的身后。根据地上的泥脚印可以推测，那个可怕的男人当时已经潜入了老太太的屋里，他就一直站在后面看着可怜的老太太报警。这个猜想让女警格兰特毛骨悚然，他们赶忙劝说老太太先回自己女儿阿美家暂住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当天夜里接线员艾比再次接到了一宗求救电话，一位叫做小丽的女子报警称有人闯进了她的公寓，电话中传来一下又一下的撞门声，紧接着小丽发出了阵阵惨叫，电话也随即挂断。艾比陷入了惆怅，她不知道电话中的小丽到底遭遇了什么，她现在是否安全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洛杉矶凶案组的警探来到了指挥中心，原来电话中的小丽已经惨遭杀害，警探怀疑凶手是小丽的前夫，因为小丽的前夫有家暴倾向，可这通电话却没有录下她前夫的声音，这让警官非常失望。以前小丽的前夫每次家暴，小丽都会报警求助，于是艾比调出了小丽以往的报警录音。小丽曾不止一次在电话中透露她的前夫拿着刀有想杀死她的想法，然而艾比仔细对比了几段录音，确认小丽不是前夫杀害的，因为以往几段录音中小丽每次遭遇家暴都会大喊前夫的名字，唯独遇害前的这段录音中没有喊出前夫的名字。艾比将自己的发现告诉了警探，警探不以为意，老子才是凶案组的警探，你一个小小的接线员在教我做事啊。艾比的言论没有说服警方，倒是打动了一旁的同事。同事悄悄告诉艾比，他在死者小丽以往的一段报警录音中还提取到了另一个女人的声音，也就是说几年前小丽被家暴的时候，现场还有一位女性目击证人。艾比向女警格兰特求助，格兰特调取了不久前的档案，确认当时的目击者叫做阿美。巧合的是，阿美正是开头报案的老太太的女儿，老太太因为被神秘人骚扰只能搬来与阿美暂住。艾比私下联系了阿美，阿美说死者小丽是自己的恩人，她与小丽同样是家暴的受害者，不久前是小丽帮自己租了房子，使得她能够逃离前夫的家暴。敏锐的艾比当即察觉到杀死小丽的不是她的前夫，而是阿美的前夫。她先是潜入老太太家想找阿美报复，因为没有找到阿美，她便又来到了小丽家，将满腔怨气发泄在了曾收留阿美的小丽身上。此时前夫已经找到了阿美，他举着刀撞开了阿美的家门，他在屋里咆哮着辱骂着，如同一只发疯的野兽。电话另一头的艾比赶忙帮助阿美母亲联系了就近的巡警。幸亏艾比及时提醒，使得阿美能够早有防备，她用一根球棒结束了前夫罪恶又暴力的生命，完成了一波完美的反杀。案件了结，警探特意赶来为自己先前的自负道歉，据说阿美的前夫非常喜欢老太太，所以没有对老太太动手。艾比的心思缜密，如果不是他，警方差一点就冤枉了死者小丽的前夫。另一边，老爹和巴克正马不停蹄来到了一处孕妇瑜伽馆，一名孕妇居然被禅师瑜伽给卡住了，由于用力过猛，她伤到了腰椎，只能保持这么一个动作动弹不得。女人说自己是个代孕妈妈，她非常担心肚子里的孩子，巴克只能想办法将准妈妈抬上了担架。然而此时另一位孕妇却发出了惨叫，原来她感受到了阵阵宫缩，经验丰富的老爹给孕妇铺了条毯子准备替她就地接生，却不想这时候又有一位孕妇羊水破裂。这位孕妇说自己已经生过四个孩子，经验丰富，她表示完全可以自己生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又有一位孕妇感受到了阵痛。忙不开手的老爹只能嘱咐一旁的巴克帮忙接生，可人家一个小伙子对这也没经验啊。就这样，众人在手忙脚乱中终于接生了第一个孩子，紧接着第二个孩子也很顺利的出生，唯独第三个孕妇努力了很久都没有进展。经验丰富的老爹表示，这一定是孩子过大，需要安排紧急剖腹产。
那么问题来了，老爹到底是哪来这么多经验的？老爹和巴克只能将孕妇抬上了担架，等待救护车的到来。女警格兰特那边也没闲着，他们再次接到了报警电话。闹市区的垃圾桶边上，有一位神志不清的男子正在啃食一位流浪汉的脸。男子似乎出现了很严重的幻觉，黑姐意识到这位男子可能已经吸毒。男子放开了流浪汉，向着二人缓缓走来。他带着凶狠的神情，如同一具丧尸，即便是电击枪也无法阻止他的步伐。格兰特在数次警告无效之后，不得不掏出枪，将男子当场击毙。然而毒理检测报告却让格兰特大跌眼镜，啃脸男居然没有吸食任何毒品，他只是喝了点酒罢了。啃脸男的血糖含量极低，袭击流浪汉或许只是因为他感受到了饥饿，又或者是受到了满月的影响。指挥中心的艾比又接到了电话，一位男子惨叫着说自己的肚子里有怪物，怪物在他的体内蠕动，让他万分痛苦。老爹和巴克赶忙来到了现场，男子正躲在卫生间里捂着肚子，他能感受到腹部有生物在蠕动，这种腹部绞痛已经持续了整整一周。众人赶忙将他抬上了救护车，小伙一个翻身，竟露出了一截巨肥大的蛔虫，蛔虫已经急不可耐，要从他的体内钻出来。这么重口的场面让老爹极度不适，反倒是巴克觉得小虫虫很可爱。小伙央求消防员能够帮忙把蛔虫拔出来，原来小伙子为了减肥竟然吞噬蛔虫，蛔虫在他的肚子里被养得又肥又大，看来小伙子平时的伙食不错。据说蛔虫会在月圆之夜繁殖，或许正是满月才吸引蛔虫钻了出来。巴克边科普边慢慢悠悠将蛔虫轻轻拔了出来，这条蛔虫身长2米，老爹忍着恶心将虫子装进了袋子。下班后的巴克来到了艾比的公寓，巴克说满月会让原本相爱的两个人深深吸引。艾比淡定机智，虽然与巴克没有什么 CP 感，但不得不说他非常有魅力。与此同时，黑姐也接到了前女友的电话，前女友因为表现良好已经提前出狱，她希望能与黑姐一起庆祝。黑姐已经有了妻子，甚至还领养了一个孩子，可她还是没有抵住前女友的诱惑，背着妻子和前女友约会，这同时也让她陷入了深深的自责。满月之夜发生的奇遇终将暴露于残酷的日光之下，到那时黑姐又该何去何从？本集故事到此结束。欧美人深信月圆之夜会影响人的神智和磁场，甚至很多美剧都会有满月特别集，一些不知名的科学家也经常会发布一些非权威的数据，比如月圆时会让婴儿的出生率变得很高，还会波及人的情绪感官。满月期间，人类不论是出生、发病、灾祸、死亡，还是暴力犯罪，都会出现一系列反常的高发频率。西方人认为月圆夜是妖魔鬼怪出没之时，久而久之变成为了口口相传的都市传说。不管专家拿出了多少权威数据表明这些说法都没有科学依据，许多人还是坚持将月圆之夜视为不祥。另外，故事中出现的啃脸男在现实中也有原型。啃脸男的真名叫做鲁迪·尤金，尤金的父母是海地移民，从小在迈阿密长大，有过暴力斗殴以及擅闯民宅吸毒的前科，前前后后入狱不下7次。2012年5月26日，尤金赤身裸体在迈阿密的公路边袭击一名流浪汉，并将流浪汉的脸部啃食掉了3/4，直到被赶到的警方连开数枪击毙。据说尤金是受一种名为预言的新型毒品影响，这种毒品会导致一系列的精神问题，使人燥热难耐，不自觉地脱光衣服。尤金被击杀后，受害人65岁的流浪汉罗纳德·普普被送到了医院的重症监护室。后来罗纳德虽然被治愈，但是左眼和鼻子都没有了，他也因此而失明。这条新闻让他找到了失联超过30年的亲人，只可惜罗纳德早在30年前就已经离婚，此后就一直在外面流浪，从未联系过前妻和孩子。罗纳德的女儿表示，自己不确定是否会去看望受伤的生父。我是可乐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